一招 Wall of Jericho， Y2 界被自己的招牌锁技伺候的拍板求饶，眼看只差那一步之遥，粉丝就能高高举起那两条世界重量级冠军腰带。而就在这紧要关头，裁判晕倒了， Booker T 出现了，老麦来了，最后粉丝也输了。相信这一刻也令到广大的摔迷们感到无比的遗憾。参与比赛的四位选手当中，能笑到最后的竟然是 Y2J。 你好，欢迎收看绿眼睛频道，今天绿眼睛将为大家带来最强悍光头粉丝的故事第15篇。在影片开始前，眼镜兄先祝贺大家圣诞快乐，以及迎接一个更美好的2021年。还有记得订阅和点击小铃铛，因为你的支持将是眼镜兄的动力。可恶的 Booker T 多次找上冷丝的麻烦，而这一次更令光头失去了职业生涯中最重要的冠军头衔之一。难道小时候老师就没教你，在 WWF 你可以得罪任何人，包括老麦，但就千万别去招了一个叫做冷丝的光头吗？当然，多次玩弄冷丝的 Booker T 为自己的无知付出代价也是在所难免的。就这样，一场著名的超市大战也因而诞生了。当时 Booker T 还兴高采烈地与老麦分享着零食的美味，突然一群消防人员闯进了贵宾厅进行检查。这时一向被冷食整蛊的老麦就已经发现不妥，但已经太晚了，冷食已经来到了身后，直接就开始了自己的复仇行动，将两人打得措手不及，并与 Booker T 进行了猫抓老鼠的游戏。之后 Booker T 躲进了超市里，开始觉得草木皆兵，只要看见了光头就会全身发麻，紧张了起来。不但如此，还在没弄清楚的情况下就把路过的一位光头暴打了一顿。难道剃个光头都有错吗？难道有福子就是你爸爸？这位无辜的路人甲还真是可怜呀。但幸亏当时那帮玩赛车的还没有出现，不然我想 Booker T 会直接疯掉。就在这时，误上路人后的 Booker T 听见身后传来了一阵可怕的啤酒拉环声。没错，真正的光头就在身后，二话不说直接让 Booker T 倒地，然后在超市的各个角落都让 Booker T 留下了美好的回忆，再以各种酱料、豆类甚至是面粉为眼前的壮汉进行了一番调味。虽然 Booker T 一度将冷食关进了冷藏库里，但顽强的光头还是成功破门而出，并给 Booker T 来了一些牛奶。直到警察即将到来之前，冷食才满足地离开了现场。可怜的 Booker T 就这样被冷食玩得狼狈不堪，完全失去了当年那位 WCW 世界重量级冠军的王者风范。随后被冷食教训了一番后的 Booker T 还是没有学乖，竟然拿起了铁棒将冷食的心爱皮卡装修一番。眼镜兄还以为 Booker T 应该是吃下了豹子胆，没想到一见到冷食却马上又逃得无影无踪。之后为了躲避冷食， Booker T 躲进了冰购游戏厅，与老太太们玩起了冰购游戏。而就在 Booker T 玩得兴起的时候， 3.16 这个熟悉的数字突然在耳边响起，令 Booker T 直接精神紧绷，立刻拔腿就逃，然后就不知怎么的来到了一所教堂，并到处寻找躲藏的最佳位置，最后选择了躲进告解室，负责起了神圣的任务，接受信徒们的忏悔。而就在 Booker T 细心地为信徒们解答时，一句 What 让壮汉全身发毛，立刻破门而出，并逃向大厅向修女们求救。最后在修女以牧师的阻止与劝说下， Booker T 才逃过此劫，之后两人的恩怨也告一段落。结束了与 Booker T 的恩怨之后，为了能获得挑战冠军荣誉的资格，冷食参与了2002年皇家大战30人比赛，而光头也得到了不错的第19号进场排位。一登上擂台后，冷食便立刻展示了自己的强大实力，将擂台清理得一干二净，让自己有空余的时间享受观众们的欢呼声。不但如此，为了消磨多余的时间，冷食竟然跑下擂台，将刚被自己淘汰的选手抓了回来，进行了断头台训练，再将他们二次淘汰。我想这种霸道除了冷食以外也很难找到第二位了。随后也陆续淘汰了 Venice 与 Tex， 无敌总是寂寞。冷食终于迎来了一位比较像样的对手，对，他就是久违的大锤子。而最搞笑的要数旋风大侠了，竟然好学不学，想学送葬者，自不量力的想给冷食与大锤子来一招 Double Chop Slam。 这一幕也令两人哭笑不得，然后就轻松的将搞笑的旋风侠送了下去，便再继续着彼此的斗争。随后 Big Show 的到来一度将场上的所有选手打得落花流水，但却被紧接而来的 King 抱起淘汰出场。而一回头， King 便立即吃下一招断头台，再被酷爆的 Angle Slam 摔下了擂台，结束了短暂的美好时光。接着就是 Booker T 迎来了自己在 WWF 的首个皇家大战比赛，一上场就淘汰了 RVD， 然后就得意忘形的在地上打滚发神经，结果不一会儿便被宿敌光头以一招 Stunner 直接摔下了擂台。之后仅剩的四人便继续着精彩的表演。而就在冷时准备将 Mr. Perfect 挤下擂台的当儿， Angle 看准机会立刻
把冷石推了下去，成功将光头淘汰。冷石当然是非常的不服气，结果在临走之前决定拿起铁椅让台上的三人品尝一番后，才默默地离开了赛场。最后比赛的获胜者则是大锤子。在皇家大战三十人赛事失败后，为了获得在诺威奥赛事上挑战 Undisputed 冠军腰带的机会，冷石在一场弱节目中与宿敌 Angle 进行了对决。而这时对冠军荣誉极度渴望的冷石，一上场便以快速的节奏让对手多次吃下苦头，甚至让不可一世的 Angle 一度想要放弃比赛弃战而逃，但还是被冷石逮捕了回来，继续着未完成的比赛。很不幸的，主裁判又再次在比赛中被直接撞倒，狡猾的 Angle 立刻拿起铁椅将顽强的光头轮番吃后，之后再以 Angle Lock 以及 Angle Slam 为冷石致敬，然后便立即压制对手完成读秒，痛哭流涕的庆祝着自己认为的胜利。对，是 Angle 自己认为的胜利，因为裁判都还没有读下第三秒，冷石的大脚就已经放在了围绳上。而就在酷包与主裁判为此事争论不休的时候，复述后的冷石立刻为 Angle 献上了一招断头台，并成功压制对手完成读秒，获得了挑战冠军荣誉的资格。而就在冷石准备喝上一口庆祝着胜利的同时，杰利口竟然送羊入虎口，自己送上了门，让冷石再来一招断头台作为回敬。之后两人便开始了斗争，不断的干预对方的比赛，一直持续到了诺威奥主赛事当天。很快的来到了冷石期待已久的诺威奥主赛场。在比赛开始前，嚣张的杰利口竟然以国际手势问候冷石，但很快杰利口便为自己的不敬付出了惨重代价。在比赛过程中，冷石几乎占据了优势，而杰利口只有挨打的份。虽然如此，杰利口还是成功向冷石连续使出了拉链锁，但还是不足以终结这块顽强的冷石。随后杰利口再以锁技锁紧冷石，希望就此赢得胜利，但光头依旧不愿拍板认输，并成功解锁。之后两人再次展开了你来我往的斗争，结果历史又在两人的对决中再次重演。就在裁判被撞伤后，冷石又再次以 Wolf Jericho 成功让对手拍板认输，但没有裁判的执法，冷石并无法获得胜利。而就在冷石以一招 Stunner 想让 Jericho 能够睡久一些，以方便自己去寻找裁判的时候，三位不速之客突然来到了现场，并将冷石暴打一番后，再以一招 Stunner 回敬光头。就这样 Jericho 再次以非常正义的方式捍卫了无可争议冠军荣誉。而干预这次比赛的三人就是由 Hogan 所领导的 NWO 团队。比赛结束后，三人还是不肯罢休，并再次回到擂台，合力为冷石的筋骨疏通一番。之后更过分的是，竟然还用油漆在冷石的背部画上了精忠报国，哦不好意思，是 NWO 这三个大字，让光头勇气一新。我想这一次应该是冷石在 WWF 混得这么久以来所受的最大耻辱吧。Hogan 所领导的 NWO 为何会对冷石主动发起攻击呢？其实这支来自于 WCW 团队的幕后大 boss 就是老麦，而老麦的目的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要雇用 NWO 捍卫自己在公司里的地位，避免弗莱尔的势力逐渐扩大，并主动向一些不听话的选手发出警告。所以接下来两块石头就成为了 Hogan 的主要目标。而面对这三位曾经在 WWF 与 WCW 两大联盟都获得成功的传奇选手，冷石与巨石又是否能在以三人的对抗中获得胜利？眼镜兄会在接下来的影片中为大家一一道来。好不容易将冷石的故事做到了第15篇，非常感谢大家对绿眼镜的支持与包容。眼镜兄会尽可能为大家带来更多传奇选手的故事，希望大家能耐心的等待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